练完力量再拉一下伸，不然明天肌肉会很痛。我上衣穿的是之前那个特别柔软的 T 恤，每次健身特别爱穿这件衣服，不过这个现在已经没货了。然后底下是这个瑜伽裤，这是那条就是专业的瑜伽裤，它的包裹感要比打底裤要更好一些。如果大家运动穿的话，你们就穿这一条。回家刚冲了个澡，现在还得出门去接野哥去。哎，我们那个小白车今天卖出去了，然后本来应该他自己今天就能回来了，但是呢，突然发现我们那个船还在后备箱，得去接他去，把那个船接回来。OK， 我们现在出发，跟我的小白车正式做个告别。这个米乔的枕头还挺好的，这用了好长时间，这个不能丢。这个是我奶奶给我穿的串，说是保平安的，得给它挂过去的。行，可以套上。野哥突发伤感了，有一点小感伤，仿佛跟一个老伙计说了再见。毕竟是陪伴我这么多年了。确实是你开它的时间比较多。卖一次二手车，我才知道这当年的 4S 店有多坑。当时 4S 店这个过度维修，就导致我这个二手车的价格折损了好多。因为当时我开那个小白车，老朋友应该知道，我有撞过一次那个前轮，就撞在一个很小的柱子上了。当时其实没有太大的事儿的。然后 4S 店拿到之后呢，就跟我说我的灯也坏了，然后保险杠啊这些全部都要给我换掉。我当时也特别奇怪，我说我这个灯完全都是好的，为什么要给我换？他说，这个灯就是以防万一以后坏了呢，反正你换一个新的也不亏嘛。这车子一旦出险，第2年的保费就会相应的增加，这个还是小事儿。就是在你车子在卖的时候，你卖二手车，收车的人或者是买家，他会查你 4S 店的维修记录。如果说他有这种比较大的维修记录，比如这种换大灯啊，或者换保险杠，他就会判定为你这个出过大的事故。这就特别的尴尬。你说当时以为换新能省下的钱，其实都折损在你买二手车的上面了。这个网还是非常有故事的，我们把这个网给拿回来了。我来吃晚餐，来吃蜜桃。我第一次来杭州，然后办那个见面会，就是在蜜桃吃的。这个是离我们比较近的一家店。好多的奶油。挺好吃的，好久没有喝蘑菇汤了，还挺好喝。这个香肠特别不错，里边放的那个香叶让这个肠都很香，油滋滋的。好吃。你说每天这么辛苦的锻炼，为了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能放开吃吗？有的时候其实锻炼也不是每天都特别想去，但是我一想到我只要去了，我就能随便吃，我就会充满力量，坚持锻炼。